客机降落失事，摩擦跑道窜出一长条火焰，冒出滚滚浓烟。Drop it. Come on. 乘客接连惊慌跳出机舱逃命，这架飞机竟然是倒栽葱降落，吓得乘客尖叫狂骂脏话。Oh my. 飞机整个180度颠倒，机腹朝天，重摔在雪地上，还不断冒烟，景象混乱又恐怖。飞行员通知塔台，飞机颠倒还起火了。达美航空子公司奋进航空一架载有80人的庞巴迪 CR900 客机，在加拿大多伦多皮尔逊机场降落时翻覆，造成多人受伤，奇迹般的无人死亡。灾后可见残骸，机尾分离。乘客胆战心惊的回忆，事发当时人两脚朝天，就像蝙蝠一样挂着。解开安全带后，人砸在天花板上，飞机猛撞地面后打滑横移，机内弥漫燃料的油味。We were upside down, hanging like that. We skidded like on our side and then flipped over on our back. Ended up there was like a big fireball out this left side of the plane. 当时机场积雪有22公分多，跑道湿滑，风又大，可能就是翻覆的原因。事故主因仍待厘清。多伦多机场也停止营运。